好，全国投的大家好，算都躲过一名雨，欢迎收看今天首先呼吁。那么先看一下今天台股大盘表现。今天台股大盘呢，随着在昨天美股虽然是大涨，那问题就是说今天受到包括就是说在明天这个台积电的一个法说会，那甚至包括在今天也做一个台指期的一个压低的这个结算。那当然就是说以今天这个台股大盘形成一个量缩，缩到949亿，然后小幅度这个压回一个42点，今天收盘是收到今天一个最低点，开低走低，那等于说针对这个盘，我们依然还是很清楚跟各位做强调，目前这个台股大盘的一个格局，先蹲再跳，先蹲再跳，目前这个阶段点就是说大概在9600到9800，先做一个压回的一个震荡的一个整理，那这个整理完之后再上，后续就实行往这个去年这个12月份的一个高点10148来做到一趟挑战跟创高，那我想这个时间都不会太久，但封关之前你就看到这个价位的一个到来。那当然针对为什么我们持有这样子，就是说这个盘势会形成一下先蹲后跳的理由在哪边，我想我们再等一下那个时间再跟各位做到让详详细细的一个剖析。那重点我想就是说在这个阶段点我们就希望各位有行情，你要去做有行情的事情，因为毕竟这个盘今年这个金猪年这个红包行情，我想是我们是持有一个相当相当乐观看待的一个看法。啊，所以讲讲对讲有行情，那各位你就无论如何要拿出这个积极的一个行动，我想这就是说过年的这个红包，自己的红包要自己赚，自己红包自己赚。啊，所以讲讲对讲这大盘部分为什么我们持有的就是说会先蹲再跳，我想等一下再跟各位做分享。那毕竟就是说我们在这一路以来，不管说大盘从这个上个礼拜一丁A百拜开戏，礼拜一买点讯号，短多的买点讯号在这个9550产生，后续一路攻，甚至包括像这个波段的这个买点讯号在上个礼拜三9584点，连波段的买点讯号也做个产生。那所以说我想我们从上个礼拜以来，我们带给各位这个唯一的这个趋势策略，就是一路就是我们是坚持做多，就是目前这个阶段点都是踩一个叫做就偏多的一个操作，你就做多就对了。那这个做多就对当的话，你就趁这一波这个是先蹲再跳的这个压回，这个压回它密切去留意这个拉回的一个买点，拉回的一个买点，这是针对大盘部分。那大话我想我们就说不管是说针对整个一个盘势的一个规划，或者是说针对整个一个这个个股的一个锁定，我们全面性我们是都透过要有所本，就是我们是透过这个工具智慧型手机这个 APP 的这个操盘软体的一个协助，那我想透过一套好的一个工具来带给各位这个聪明投资，除了可以针对盘势的一个变化，各位你就说该多你做多，该空你做空，我想你站在一个叫对的一个趋势以外，来掌握住这个盘势变化以外，那尤其针对个股的锁定，我想现阶段全部上市上柜公司1500-1600档，那各位你如果透过一套有效的一个工具协助各位去做到这样的精确的一个选股跟这个买卖点的这个决定，我想你拥有这个工具能够带给各位这个聪明投资获利就会变得非常非常之轻松。那尤其我们就说针对这个工具到底如何来协助各位来做要找标股不求人，因为毕竟如果说各位你拥有这么一套工具很简单找标股你就不求人，我想这是你全面性你做股票就自己来，我想各位这你根本的不需要透过其他的一个花很多时间，或者说你去跟谁去做一个操作，我想这个你拥有这么一套工具的一个协助，全面性找标股做股票你就自己来，你根本都不用求人。那毕竟我想就是说针对这个精确的一个选股，我想各位这个说我们到底如何来应用这个工具来协助我们去做到这样精确选股，我想包括就是说
以在昨天哈，昨天魏老师我们就是说一样哈，每一天开盘哈，9点钟开盘之后哈，哦，电脑就会自动针对哈，就是说全部上市上柜公司1500-600档个股哈，它会做到像直接哈，自动的一个筛选哈，跟这个哈，哦，做到像精确的一个选股哈。那我想相关去锁定的一些个股哈，档数都不多哈，1档到3档哈，动即杀动哈，哇，这个是哦，相当各位哈，因为不会说一找出来就一头拉苦哈，几十档个股，各位你根本无从下手哈。那相对就是说，我们在昨天一样，透过这个工具哈，在哈这个开盘不久之后哈，自动选出来的这些个股，我想我们在昨天一样哈，无私的一个分享哈。我们在昨天早上哈10:13，我们在我们这个 Lite 哈，给各位做到上直接的一个分享哈。啊，当然这三档高频哈，像以台股大盘这一两天的一个表现哈，昨天大涨，啊，今天做个压回哈，创高之后的一个压回哈，那这个压回当然都好，就是一红一黑哈。那毕竟我想，我们就说我们在昨天哈，直接分享给各位的这三档标的，我想这三档高频哈，我想各位哈，你不管你买到哪一档标的，全面性哈，昨天延续到今天哈，全面性档档大赚，档档创高大涨。哦，我想哈，包括第一档，就是说针对这档6290的这个两尾哈，哦，当然往以这档个股哈，买点讯号在这个哈38.5块哈，8.5哈，买点讯号做一个产生哈，那产生我想我们在昨天各位你都不妨哈，到昨天哈这个10:13，我们在 Lite 哈给各位直接分享了这三档个股哈，就是说一样透过这个软体哈，精挑细选挑出来这三档个股的一个实际上表现哈，哦，两尾哈，买点讯号在38.5哈，昨天收在这个43.1哈，涨起偌济，我昨天涨了7%多哈，快接近8%哈，7.6%的一个涨幅哈。那今天这个台湾大盘压回哈，压回，我想以两尾这档标的哈，今天还是要持续性的一个做一个创高哈，哦，今天它收盘收在这个44.5哈，哦，今天收盘是收在它的最高点哈，哦，收涨一个3.3%哈，啊，所以讲讲比讲哈，我想就是说，你透过工具到底能不能协助各位找标股哦？你根本不求人啊，因为毕竟哈，一开盘就跟各位做锁定哈，昨天涨7.6%哦，今天又涨3.3%哈，短短的不过才两天哈，冷刚哈，这个价差哈都已经超过10几%啊以上的这个获利价差哈，而且讲能不能哈透过这个工具来协助各位精确选股哈，找标股不求人，我想各位哈清清楚楚哈。那尤其我们在这一路以来，我们也不断跟各位做强调哈，目前这个操作很简单哈，我们是采一个叫做短波段的一个价差操作哈，短波段的一个价差操作啊，买点需要产生我们做买进，卖出信号产生我们就做卖出哈，哦，你是执行这个纪律性的一个价差操作哈，一趟一趟哈，有讯号你就只照着讯号的一个指示哈，根据讯号我们来执行我们该做的一个动作哈。那我想以就以这档个股哈，两位来讲一下，这个各位你看得很清楚哈，当时哈，买点讯号在这边一趟哈，买点讯号产生哈，价位一样清清楚楚哈，价小偌济拢清清楚楚哈，一买一卖这边又产生一个卖点啊，哦，你就是说把这一趟的这个价差你先把它做个截取啊，然后到昨天它要产生这个38.5的一个买点区，又做个产生啊，你再做一个买进啊，买进去之后我想啊，短短两天啊，冷刚啊，哦，这个价差已经10几%的一个价差，后续一样啊，哦，它多方的一个力道做一个快速衰减，或者说到了他那个哦，这个卖出哈，短多这个卖出现要产生那个当下，那各位你一样二话不说哈，把这一趟的这个价差哈，你把它做到这样攫取哈，哦，你都没得想想这哈，就大概操作循环一个礼拜上下的一个时间哦，有买有卖哈，每一趟把这些个股的获利哈放到口袋里面去就 OK 哈，我想这个哦操作很简单哈，根据讯号我们来采哈，纪律性的一个操作哈。那另外包括像第二档这个8894的像深具啊，我这些个股，各位你都可以到昨天这个我们盘中的分享啊，可以做一个直接的一个验证跟检视啊。好像深具哈，买点讯号在多少？67.8哈，打7.8哈。那以深具这档个股哈，昨天涨了4.6%哈，起4%，哇，快接近
半根停板啊，延续到今天哈，它持续性又上涨个 3.4% 哈，等于讲哈，哦，它今天股价哈，股价收盘是收在今天的次高点哦，差一毛哈，今天最高点跟收盘是差一毛哈，哦，今天收涨了一个 3.4% 哈，3.4%，那等于光以升级上个股一样哈，短短两天这个价差也快接近一场哈，快接近10%的一个价差哈，哦，从昨天到今天哈，按来 key 起来哈，哦，那今天收它股价今天哈最高来到73.3哈，那收盘收在这个73.2哈，今天收在今天次高点哈，那问题有望以它这档标的哈，今天股价一样持续性哈，创下最近这四个多月以来的一个新高哈，哦，创四个月的新高哈，升绩的部分。那你要包括像这个2481的这个强茂，我想这档标的哈，买点讯号在这个27.25元，我想这个这档标的我们在昨天哈9:34我们带着我们会员朋友们直接来做对它买进哈，买讯产生我们就执行，很简单哈，根据讯号来执行我们该做的这个动作哈，那买点讯号做一个产生哈，我们做买进哈，那我想以强茂这档个股哈，昨天涨3%多哈，3%哇，然后到今天呢，今天也是哈持续放量的一个强攻哈，今天哈大涨超过7%哈，超过7%以上哈的一段涨幅哈，当然我们以这档个股一样哈，事先分享哈，我们事后再来做到让追踪验证哈，短短一样两天哈，两天哈，昨天涨3%多，今天涨7%多哈，冷钢哈。价差一样超过10%以上10%+的一个获利价差，那变成说以强茂的部分也一样创下这个波段反弹以来的这个新高，创下这个反弹以来的这个新高，大概差一个多月的一个新高啊。所以说针对就是说我们在近期我们也不断每天跟各位做强调全面性过年的红包，我们希望各位自己的红包自己赚，那你要赚的一个实际上前提就是说你要透过一套这个好的一个工具的一个协助来帮各位，不管是说精确的一个选股，股票选好了后买点在哪边，卖点在哪边，我想这个靠工具一样都可以很清楚的告诉各位，买点需要产生我们做买进一趟短短两天也一样10%+的一个获利价差，这样子就是说你过年的一个红包就是这样子因应而生，标准的一个动作，根据讯号执行该做的一个动作，买点出来我们做买进，卖点产生我们就执行这个卖，把一趟一趟的一个价差一趟一趟放到口袋里面去，这个就是说我们这一路以来我们带给各位这个策略面的一个重点，短多的一个价差的一个操作，这针对强茂这档标的哈。啊，所以我想你张我们在昨天盘中跟各位分享的这三档标的，我讲各位你不管买到哪一档，你知道你敢买进，你拿出积极的行动买点需要产生，我想我们也无私分享给各位哈。那你相对来讲，你就说你有动作的投资朋友们我想这两天你有动作的话昨天我们第一时间给各位分享你去做买进的一个后续，我讲这个今天又大涨，像强茂今天大涨7%多，我讲这个全面性获利就是因应而生哈，没让它谈就是这样子赚出来的强茂的部分哈。那另外魏老师，我们就是说针对我们在近期最近这段期间，包括就是说大盘从这个上个礼拜一产生这个短多的这个买点讯号哈，那当然话我想我们在节目当中跟各位相关分享这些标的全面性事先分享，我们事后再做到让追踪验证哈。那尤其我们在这个 Lite， 甚至把我们每一天针对我们的会员朋友们的一个相关扣讯从这个怎么样做买进，怎么样做卖出哈，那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怎么样做一个追踪，那当然的话也全面性详详实实我们都泼在我们这个 Lite， 那各位不妨你可以逐条去看一下阿拉贝阿拉贝，我想这个全面性我们都公开我们的这个操作哈。那像以环球金这档标的是在上个礼拜一大盘短多买点讯号产生，那我们在当天它是唯一分享的一档个股，全部会员都买进的一档标的，这档标的等于是说过了11点钟在一点鬼11点过后买点才做个产生，那买点产生我们在这个11:49就抛在我们这个 Lite 也给各位做到让直接分享，那当然的话从它的短多的买点讯号在多少264.5能把它细口买点讯号产生我们做买进，后续一路攻一路攻
攻到礼拜五，上个礼拜礼拜五高点来到这个 299.5， 创高 299.5， 差一档，差五杠就来到三字头，300块钱。变成说我们在当时在9:24我们就针对这档标的，趁它拉高到 299.5， 我们去执行获利落袋的一个动作。短短礼拜一买礼拜五卖，短短五天一个礼拜的时间，35块钱的一个获利价差，全面性达成我们这叫周周获利赚 10% 的一个获利目标。35号上面艺术，你买一张，买一张就是35000块钱，买个两张就已经7万块钱的一个获利，有买有卖，把获利放到各位你的一个口袋里面去。那毕竟我们也不断跟各位强调，就是我们希望各位，我们是采一个叫短多的一个价差，你都不要想太多，近期就是说你想要买进去之后，你就不管它，死爆活爆。那你死爆活爆，你会买不会卖？后续我想以在环球金包括上个礼拜五开高走低压回，收盘跌了4.5，然后到礼拜一打就是说拉回很深，拉回差快接近8%，变成说短短也不过两天，一拉回又拉回到多少？264.5。那各位你看一下，买点是多少？264.5，两天两个拉回到264.5，变成说你都说你会买不会卖，全面性又把获利吐光光。所以说我们就之所以不断跟各位做强调，你有了工具的一个协助，再配合魏老师我们在盘中给各位相关的一个讯息那个提示，我想有买有卖，每档轮动个股的一个价差，你就能够轻轻松松放到各位你的口袋里面去。一样我们全面性公开我们的操作。那你要包括像这档4953的这个微软这样个股一样，在上个礼拜二跌停板败绩，我们在上个礼拜二开盘不久9:49的一个分享高点波就分享给各位。那以这档标的一样，买点在哪边？68.468.4，当时也不过才六字头的一个尾巴，后续一路攻到八字头。我们在昨天也跟各位很清楚讲，但是昨天他收盘价是创他的一个历史新高。那么以微软这档标的，今天我们也执行一个动作，就是说各位你可以看得很清楚，今天微软84.4不要细看吧，买点卖出讯号做一个产生，卖点做一个产生，这个就是说多方力道衰竭由红翻黑，卖点84.5卖点讯号做产生。那当然我们每天跟各位做强调，买点出来你要去做什么动作，卖点产生你要是做什么动作，这就是说你应用到一道好的一个工具，为什么你操作会变得很非常非常轻松的一个很主要理由。买点现在产生68.4我们做买进，拉高到今天产生这个卖出讯号，短多的卖出讯号84.5卖点产生，那我们就执行这个卖的一个动作，一样短短一个礼拜上下的时间，23.5%的一个获利，有买有卖，把获利放到口袋里面去。我讲这个是我们这一路会带给各位轻松的一个操作，你就是采一个叫根据讯号纪律性的一个操作，获利能不能很简单获利，我讲这个你看的就很清楚。那我们相关会员的讯息，我想我们也都公开我们的操作，阿拉贝那中间怎么样做追踪，我想我们全面性都无私分享给各位，目的无他，我想希望各位过年的红包你无论如何跟着我们来做这样抢赚这个过年红包的这个动作。那所以说讲对讲接下来高频，就是说一套好的一个工具，除了能够协助各位找标股不求人，包括我们在昨天分享给各位的这三档短多个股，不管梁伟，不管这个就是说2481的这个强茂，还是说这个深具的部分，各位你不管你买到哪一档标的，甚至以强茂跟这个梁伟的部分短短两天这个价差都超过10%的一个价差，买点需要产生你做买进冷钢你10%这个深具的部分也快接近10%的一个价差，我想获利会不会变得很轻松。那至于就是说
工具可以协助各位找标股。那问题我想就是说工具一样可以协助各位趋吉避凶，包括我们在上个礼拜三跟各位分享在盘中唯一的这一档个股启动一样透过这个工具挑出来波段起跌的这个3037这个新星。那我想以这档个股波段卖出去要做一个产生，这段已经涨很多了，卖点产生你就要先执行一趟这个卖的一个动作，一卖短短4天拉回 14.2%。 那我想以星星这两标的，我想我们还是跟各位做分享，它今天短多的一个买进讯号 21.45 短多买点又做个弧线，那如果说各位你有工具的话，卖出讯号在24块钱产生，你做一个卖的一个动作，你至至少少你就算你各位你要去做一个波段操作，那重点卖点产生你该卖你先卖一趟，后续买点产生你再买回来，我想这样子实际上结果差不多一个礼拜的时间，至至少少你的价差你会就说少，就说本来该赚的这 14.2% 你可以去闪过，那闪过我想这样子的实际上结果造就各位你的一个获利价差能够去做到它极大化的一个效果，该避你先避开去短了14%，买点产生我们再做一个重新买回来，我想这样子你要做比较波段也都没有任何问题，全面性一样根据这个讯号价位都是清清楚楚，我想这个你有了这么一套好的一个工具，当然你可以锁定你喜欢偏好操作哪一档标的，你就锁定这个个股，很简单，根据讯号执行各位你该做的一个动作就 OK。啊，所以讲讲对讲我们这个工具，各位你如果来做个取得，当然的话就是说我们这一路以来都有提供给各位这个买一送一再加一的这个活动，那这个活动我们除了还是跟各位做强调，我们除了提供给各位这个双重好礼，就是所谓的双重好礼，就是说你加入我们这个双股会员的运作，那我们这个会期是买一送一再加一，那甚至我们会直接针对这一套这个智慧型这个操盘软体，我们会做工具，我们会直接互赠，直接互赠给各位，那除了这双重好礼加入会员互赠软体，那我们还特别在封关之前有提供给各位一个加码的好礼，就是说贵你进行封关之前各位你是无偿可以来享用我们的一个服务，那无偿享用我想这个意思各位就很清楚，过年之前魏老师我们先带各位过年红包，我们过年红包我们先各位先带各位来抢赚这个过年红包，啊，所以讲真的我们在今天特别一样提供给各位这个加码的这个好礼，封关之前各位你都可以无偿来做个享用，那这个双重好礼又这个追加的一个加码好礼，我想这个相关这个买一送一再加一这个活动续期，各位你都可以直接来电或者到我们这个 LINE@ 来直接做个登记的一个洽询，那甚至我们也欢迎各位直接到公司我们来泡个茶喝个咖啡，你直接来针对软体如何的应用，如何的那个操作，你可以直接到现场到公司来做个详详细细的一个检视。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告段落，就谢谢收看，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